南通百姓再也不用逃出去了，两淮的盐业也不怕被冲垮了。这些都是大人的功劳，我干杯为敬。李百万还是李百万啊，张嘴就是生意经。哎，生意人嘛，啊，不说生意经说什么？哦，对了，诸位，还有一位客人未到，等大家都入了席，咱们再慢慢商议啊。还有谁啊？急什么？我这两江总督都没着急，瞧把你急的。大人，贵客到。哦，快请上来。贵客。哎呦，给老夫人见礼。哟，好民叩见大人。哎呀，使不得，使不得！快请起，快请起。老爷，您没事吧？顾先生是朝廷亲赐的安抚使，眼下又在准备恢复他读书人的名籍。这一次，顾先生立了大功，老太太一定会得一副诰命，谏官不必参拜。请，请吧，谢大人。我在家里待得好好的，他们根本就不讲道理，说把我拽来就拽来了。您坐这儿。老夫人，今天是南通海棠落成的好日子，您也随喜一杯吧。我腿脚不好，没去海棠上看过啊。但是这孩子几个月来近在咫尺，未曾回家，也算是实心办事啊。但这不是他的功劳。我刚才看见河宫上的小伙们流血流汗，才有了这番功劳。希望大人能好好的赏赐他们。老夫人一番话，真是菩萨心肠啊！我受教了。这杯酒不必喝干，沾唇即可。啊，好了，娘，请坐。诸位。这位老夫人，先是丈夫失踪，独自一人将儿子抚养成人，儿子在考场被奸人所害，流放宁古塔。现在古先生能有这样的成就，全是老夫人的功劳。你们说我请这样的贵客，该是不该呀？该。哎。李百万，我请的贵客，你怎么能不敬一杯呢？快着，快着，敬一杯！来。好，拿着就行。李百万见过夫人。谁？你叫什么名字啊？娘啊，他是京城首富李百万。你闭嘴！请问尊家，尊姓大名？在下李百万，见过夫人。哎呀，不是，娘。爹。娘啊，你怎么了？老太太，几十年没有喝酒了。我竟把自己喝晕了。
葫芦里卖的什么药啊？你可不知道，这味药啊是专门用来治李百万的。老夫人呐，休息一下啊。哎，不是，哎，为什么呀？不是刚卸下来，怎么又装回去呀？少爷，是老爷吩咐的。老爷吩咐。姨娘正在这儿针灸呢，别进去。我娘她怎么样了？我还想问你呢，你倒是告诉我们你娘怎么了？我不知道啊，我还要问你们呢。你娘一回来呀，不知道怎么了，一直昏睡不醒。哎呦，先生，哎，先生，来，别进去打扰他，咱们轻声说话，轻声说话。先生，我娘她怎么样了？这病啊，它古怪得很。从脉象上看啊，心智受损，五脉俱伤啊。只有大喜大悲陡然而发，才知如此啊。这就奇怪了。我开个方子，把他心脉护住。哎，先生，只能护住，治不好的吗？这心病还要心药医。哎，顾先生，倒劳烦你给我说说，到底发生什么事了啊？到底怎么了？怎么回事啊？你详细的说一说。哎，少爷，你干嘛拉我？少爷啊，走，你别拉我呀！不是，到底怎么了？刚才不是还好好的吗？我们拿江苏剩下的给古平原，为什么现在突然甩脸呢？我哪知道啊？你不知道。玉嫂，嫂子，玉嫂，不然我替你一会儿吧。你这一天到晚的，就是铁石人也熬不住啊。哎，我哥又出去了。净捡些便宜话术，过来跟我干活来。你哥有客人。现在都那么让着他，一天到晚就他有客人，都什么人啊？过去扬州的盐商过来告帮的，我进去沏了2次茶了，除了吹牛就是吹牛。你哥熬了一宿，你莫吵他。干嘛呢？我古老二就天生是干活的命。老二，有点人样。顾先生，我家世代做盐，在下不才。战乱之际啊，江南都成了屠宰场了，只能匆匆的把祖传的盐池给卖了。可是在下也是懂运盐、贩盐我听懂了。您来是要讨一份差事，对吧？哎，对，一是讨份差事，二是想在顾先生这里挪一点现银子应急。你要借多少啊？我未必有那么多银子借给你。 200两足矣。最近鸡饲料也不太够了，这个到关外买人参的小伙子还没回来，我只能在城里买一点凑合着用呗。哟，这不老潘吗？哎，你别走，我正有事要找你呢。躲什么呀？我得罪你了？来坐。哎呀，这老潘呐，最是个妙人。有一天晚上找我来借钱，赶着饭点来，我说那就一起吃点吧。他非不，他说
他刚吃完全苏州城最好的厨子做的五香牛肉啊，肚子里的你看都撑着呢，只能喝点酒。我说那就一起喝点吧。结果刚喝了2杯，老潘就吐了，吐的那是满地都是糠呢。哎，别胡闹，别胡闹了。哦，我明白了，可能是因为我吃了牛肉，牛吃了糠吧。哎呀，你话说的太狠了，多伤人呢。我不是怕你上当吗？那老潘染上大烟了，全身上下就他刚才那身衣服最值钱，老婆孩子都给卖了，天天饿着肚子转着圈的借钱。你可不要理这种人。行嘞，多谢提醒。你们家老太太怎么样？还没醒呢，都愁坏我了。你那边怎么样？请了全京城最好的大夫，说是让痰给迷了心，我就服了。老爷子精明了一辈子，怎么能让痰给迷了心呢？你跟我说说到底怎么回事？我跟你说怎么回事，我还想问你呢。哎，我的好哥哥，我看呀，你们家老太太比我们家老爷子呢稍微好点，要不你等她醒了，帮我问问到底怎么回事。我老娘现在这种状况，她醒了我也不敢问呢。要不你再回去问问。我可不敢问我爹，我还想多活2年呢。不过，两江总督府可是催了啊，咱俩再这么天天躲家里，明天就派兵上门抓了。啊，知道了，你等我吃口东西。我要去总督府衙门做事了，这里就交给你了。有我呢，放心吧。这破差事也推不开。早知如此，何必要从家乡出来？那能怪你吗？是他们拿着枪，压着我们出来的。反正我也顾不上你了，我得照顾娘。你带着黑子多多保重。你也让老二和廖姑娘是不是过来替替你？别太累着了。莫说这样的话，老二毛手毛脚的，廖姑娘还没过门，我辛苦些不碍事儿了。来，我何德何能啊？有你足矣。啊？我说此生有你，足矣。什么？娘啊，我要去公干了。走了。大人啊，免礼。哟，二位可算是来了。两江总督府蓬荜生辉呀。大人，家中老人病重，做子女的心如刀绞，还望大人恕罪。你们二位不来，江陵城一喜一忧啊。顾平原，我还要赏你啊！不敢，大人，不敢。秦淮河旧业尽复，果然是游人如织，客商往来甚多。金陵印书社重新刊印的《四库全书》行销天下，世子如过江之鲫。我看用不了1年，城里就会尽复旧观。这个功劳得记在你的头上，这也算是文武之道一张一弛嘛。世皆从权，那都是上不了台面的法子。哎，
古人说治大国如烹小鲜，这怎么能说是上不了台面的法子呢？食色性也，从这上面下手，这可是大道。正是。我们二人今日进江宁的时候，已经比去南通的时候繁华了很多，这都是大人的韬略。哎呀，行了，你也莫拍马屁。两淮盐场工会贴出单子已经快半个月了。你们2个人又不来，两淮的旧盐商住在客栈里头，每天是想着法子在这总督衙门这儿击鼓打官司，我是不胜其烦呐。哎，咱们先把话说清楚了，给你们10天时间，捋出条道来啊！官督商办，这个督字我攥在手里头了。10天之内要是办不下来，2个人都带着家给我站在门口去啊！行了，赶紧走吧。可不敢耽误了你们2位巨商的时间呐！走吧。哎，你说，瑞林这老东西忒狡猾，弄得我们俩跟2头牛似的。他1分钱不出，把我们俩鼻孔穿着绳蹬在手里，没这道理。我也在愁呢。盐场工会的那些旧盐商该怎么处理？我是见不着他们。说句不恭敬的话，老爷子强举豪夺，把他们手里的盐场抢过来。幸好他们不知道老爷子躺下了，不然非得围上来把我生吃了。李家现在每年会从商铺里选拔能干的伙计，让他们自个儿出去当掌柜。我家老爷子为了盐场的事攒了不少人才。你要是缺人就跟我说。多谢兄弟。兄弟。约定还是那个约定啊，半年之内要做不过我，还得把手里的盐场给我，省得我爹笑话我没本事。这个我自然知道，但万一要是做过了呢？那不怕，你放心去做，我自然也不会手下留情的。不过还有一点，兄弟还是兄弟。我也是。咋？让你跟着我，你贴我那么近干什么？因为我愿意啊。刚帮你修了海棠，这来给你做镖师。要不是玉儿威胁我，王八蛋愿意跟你那么近啊？哎，你快跟我说说，玉儿怎么讲的？他说：“有人我来挡，有刀我来扛，惹出天大的祸来他偿命。你头发丝要掉了，让我抵命。我说你要敢掉1根头发，我这就给你插回去。”好嘛，我这请个张飞回来。我说黑子兄啊，你要没什么事儿的话，回南通吧。什么意思啊？啊？是不是看不起我？大家都是读书人啊，你别动不动就把脑子掏出来吓唬我啊！好，好，你不想回就不回了啊。你不给我惹麻烦，我也不给你惹麻烦。咱们俩呢相安无事，我把你毫发无损的送回家，也就交差了。我信你，咱们黑子兄可是一诺千金的好汉。总在这里拍马屁，我还不知道我是一诺千金的好汉啊。好汉，眼下帮我个忙，帮我跑个腿儿。哎，我跟你们说啊，我跟你们说啊，顾平原、李钦这俩小兔崽子，那是要活活的把我们两淮盐商都给逼死啊！咱们得找几个两淮籍的京官，买几个杜老爷上折子，告诉他。够。那有什么用啊？现在两江地面，瑞林是一手遮天呐。那也不能这么干呀！传了2、300年的家底子，仨瓜不知俩枣就给弄没了。我想破脑袋都想不明白，这什么时候就成了两江总督督府的产业了？地气呢？你要是有地气，我陪你到两江总督府打官司。人在矮檐下，不能不低头。顾平原、李庆，这俩小王八蛋！王八蛋，你骂谁呢？
哎，这是谁呀？你见过？这是谁呀？是老袁，见过吗？这是盐业工会吗？啊，正是。这位英雄谁是管事儿的？那个老朽不才，上图下英。你4个字的名？2个字，2个字。屠英。敢问英雄，您来自哪里？找老朽有何事啊？您是？问完没有？你叫我黑子就行。我是古平原的大哥。好，古先生要见你，请吧。我倒是谁呢？你不就是古先生的下人吗？啊，盐业工会的诸位，在这儿已经待了20多天了，在座的各位，哪个都是200年以上经营盐业的老家儿。他要想隔行取利，他得到这儿来拜会我们才是啊。对呀，过来呀，拜会呀。要不他在盐业怎么能玩得转呢？啊！回去玩吧，别走路，上去吧，回去快上去吧！轻点，干什么你？英雄，大哥，轻点！哎，大哥呀，这多不体面呐！哎呦，大哥，英雄，轻点！哎呦，我的妈呀！佟老伯，何须行此大礼啊？啊！你说什么？能有这样行礼的吗？姓古的，你也太不知道尊重人了你！我屠英那是大街上那些烂烟鬼、流浪汉吗？我除了经营盐业，我还经营了10几家绸缎庄呢。我替盐商出头，总督大人见了我都客客气气的。你这，涂老伯莫生气啊！他有什么得罪你的地方，我向您赔罪。这不盐业工会人多嘴杂的，想向你讨教2句都不方便，我特地让他请你来的。有这么请的吗？啊！你看看我这后脖梗子，都被他掐肿了。我这么跟你说吧，从盐业工会到这儿，我这2脚几乎就没着地，他就掐着我的脖梗子，就这么给我提溜过来的。哎呀，怎么回事啊？黑子！就是他。我请你没有啊？一进来就一堆废话，想回去是吧？别，好好说话啊！都是读过书的人，就给我说《康熙字典》里边有的词儿。诸位，今儿我请你们来，想必我不用说，你们也知道。咱们闲话不多说，两淮的盐业是江南第1大买卖，老百姓过日子离不开什么？盐。军队打仗离不开什么？盐。就连那战马，你半夜不给他加盐，白天冲锋的时候他也跑不快。所以拿下了盐，就是拿下了国家的命脉，是无冕之主。10年鏖战，损耗巨大。两淮的盐场也早就废弃了。我始终想不明白啊，长久以来，江南人吃的盐都是从哪儿做的呀？此话不可多说呀。涂老伯今日不说，害的可是以后的你们。你也是知道的，我不是做盐业生意，两江总督府让我代管盐田。总督大人的意思是，想要保持两淮盐业的活力，就不能全部交到李万堂的手中，因此才有了这个半年之约。今日涂老伯要是什么都不说，那我只能回去两手一摊，把差事一交，就说我无能为力。于我而言，没有半点损失啊。两淮盐业这么大的买卖，顾东家，你说丢就丢了，谁信呢？你信也好，不信也好，家中高堂老母还昏迷不醒呢。说实话，我心如刀绞，
我根本就没有闲工夫参与你们这些勾心斗角的事儿。这样，你回去以后，跟盐业工会的人说一声，到两江总督府告我一状，直接给我撤了。我啊，感激不尽。现在，老爷子把这活交到我手上，我自然不能辜负他。现在江苏、江西两省的盐政在我的手上，剩下的在两江总督府的代表古平原那儿，盐业工会那些老家伙，那对我是吵吵嚷嚷啊，等着我去求他们。但他们不知道，老爷子已经把你们给训出来了。我对你们的要求不高，不许给我掉链子，扎扎实实的做过古平原。不过你们要是没那个本事，也趁早说话。你要真把我们丢给李万堂，连他吃零食的都不够。可你们不帮我，我赢不了啊！我要是打不赢，那李万堂就会操纵盐业工会的人把我给换了，换上他自己的人。到那个时候，我拍拍屁股会安徽种茶了，你们可真的就惨了。那我就赌你不是小人。我是不是小人，容我们以后再看。眼下当务之急，是涂老伯，您要跟我说实话呀。我跟我爹不一样，我对你们就2点要求：第一，修缮盐场的钱已经准备好了，你们到了地方要抓紧时间修缮盐场，招伙计、耗房子，把店铺给我开起来。江苏、江西一带3个月之内把店铺给我铺满。第二，再给你们3个月时间，给我侵略到古平原的地盘上去。我不怕你们花我的钱，我怕你们没本事，有钱都花不出去。听明白了吗？谨遵说动将军命。盐场其实没有被毁。义军在的时候，我们也做生意，朝廷的做不了，我们就做义军的。况且人家给的铜钱，1分也不少。只是这事儿让朝廷知道了，朝廷说我们从了反贼，这个罪名谁都受不了。所以有些人在江宁沦陷之前，不管他是有意识的还是无意识的，把盐田就卖了，防的是日后朝廷来找麻烦。李万堂就是找准了这个空当，收了不少的盐场。当然了，这里边也有那没出息的，像那姓潘的，抽大烟败了家底儿，私底下偷偷摸摸的把盐田卖给了李万堂，这事也是有的。我们在走的时候，把土墙都推到了盐田里，对外就说是丢弃了，你在外面看不出来。我说呢，这些都是我们做生意的损招，你不知道也不为怪。商铺、伙计们都在，只是地契没了。原来如此。陶老伯，这段日子我也时常翻翻册子，现在有些想法，还需要跟您请教啊。但有所命。手太重。
我知道诸位在想什么，大家看我年纪轻，又是个外行，怕我隔行取利是吧？或是认为我会像李万堂那样，借着朝廷的事来争抢你们的家业，对吗？既然大家心存疑虑，那不妨问出来。要是能解决，我就帮大家解决；我要是解决不了，大不了我把手中这一半盐田拱手相赠。我说到做到，反正我就是个代管，举贤让位这种事儿也不是不可以。诸位请问吧。古董家做过盐吗？没有。古董家开过盐铺吗？也没有。古董家打算走水路运还是陆运？这个还没想到。古董家在曹帮是什么字号？字号。没得字号，那应该是个空子吧？什么空子？可有老头子。哪个老头子？进来说。老爷病着呢，我一会儿说。你现在说了，我爹也未必能听得到。就算他听到了，现在我是少东家，让你说你就说。哎，是。还是盐场的事儿。古平原那小子叫古掌柜的，你还没那个辈分。少爷，越是跟我们竞争的敌人，我们越要尊重。古平原以一个囚犯的身份做到跟我们平分秋色，不值得你尊重吗？是。古东家那边把两淮盐场的旧掌柜和伙计们都召集到一起了。那伙人他都敢要，个个都是成了精的老狐狸。哼，他管得过来吗？哎呀，瞧瞧你们这些啊，就是那芝麻绿豆大点出息。我说了，股东家什么都没做过，什么都没做过，怎么了？这个盐运呐，一般分两种，一种是陆运，一种叫漕运。漕运就得有漕帮，历代大掌柜的都入过帮，就是说呀，你得找一个年纪大一点的拜为师傅，这样你到任何地方就不受人欺负了。哦，你就是不在帮，你也得说在帮，行话管这个叫空子。漕运的家法是准冲，不准赖。冒充是没有罪的，但是你冒充了，不能不认。现在运河上下几十万漕帮弟子啊，那一大半都叫空子。受教了。那这个漕帮很厉害吗？哦呦，当然了，乾隆爷曾经也入过帮，那现在还保留着乾隆爷赐给我们的用紫檀木做的龙头拐杖，作为历代帮主相传的信物。不过东家，就您这身份、地位，入帮不难吧？不难，啊，不难，不难。感谢各位掌柜提点。我是个茶商，可以说对于盐业呢，一窍不通。黑子，把咱们准备的礼物呈上来。这是我自家种的，叫蓝雪茶。太后赐了一个天下第一茶的美誉。初次见面，表表心意，诸位拿回去都尝尝。古董家，大家都晓得你是一片好心，可是好心在生日场上没有用啊。是啊，这盐铺里的学徒最少也要3年出师。是啊，我们几句话也不能把你教成内行人啊。古董家，林之谦都不工资100万的。诸位，我可能这辈子都成不了内行，但是这不重要，重要的是，你们诸位都是内行。总督大人亲口跟我说了，他要两淮盐业的钱，最终还要留在两淮。因此，我现在和李万堂的这场仗不是我在打，那是你们在打。
你们要替我打赢，要为自己而赢。从今日起，我立下规矩，所有盐店的纯利，咱们倒3期看。我拿3，各位拿7，如何？吴先生，您这不是在开玩笑吧？东家拿3成，伙计拿7成，这不乾坤倒转了吗？我做生意绝不开半句玩笑，只要我在这个位子上一天，这个规矩绝不改变。好，吴先生，我们跟你一起打赢这场仗。为徐先生打赢这场仗。我最后说一遍啊，不是我赢，是你们要赢。吴邓家想再加100文，好哥。500文，咱们今天换300文一饼，马上去通知各店，不要等到天黑。是。站着。少爷，这事儿不能这么干呐！您这么拼起来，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从盐场里出盐就300文，这一路上人吃马喂，还有这么多人力物力，没这么做生意的呀。那你觉得这买卖应该怎么做呀？反正老爷要是清醒着，绝对不会同意这么干的。您这不是砍自个儿一刀吗？开一天店，就这些人力物力就要搭上将近10万两银子。10万两银子很多吗？那当然很多呀！您在店里边还没挣过10万两银子呢。哼，呵呵呵，哎呀，好，好，少爷，您真不能这么个拼法。少爷，咱别闹小孩子脾气，他是大外行，您也想当大外行啊？哼，我是大外行啊。可是这等老爷醒了，我可怎么解释啊？我是不是跟你说过，我爹没醒的时候我就是东家，我做生意用得着你教？而且，我要是不会，我会问你。你要是再当中央了，我就让你马上滚蛋回京师，听明白了吗？而且10万两银子多不多？多。你觉得我们拼得过还是古平原拼得过？我的办法就是10天之内搞定他。半年时间太久，我没工夫跟他玩。你这怎么回来也不睡上？我回来看看娘醒了没。看也没有用，走走走。你这写着什么呢？嗯，没写，没什么。什么福君古平原？没写。我看看。瓜居，你不是看？我看看你行不行？看我。我给你做饭去，上来。哎，又到了收茶的时候了，那咱们也回不去。只要娘身体还好着呀，真想带娘回徽州。你不是找人帮忙了吗？那有什么用啊？
廖先生也不回去。今年这蓝血茶呀，1两都收不来。你也泡点家里的茶给娘尝尝，别让她总是喝药了。去吃饭吧，爹等着你呢。啊，让四爷操心了。要是说从陆地上找人运盐啊，那是小事一件。我跑了一辈子马帮，就你那点盐，一个马队啊跑3、5趟就差不多了。哎，我觉得呀，现下当务之急是盐的价格上不来。你再这么拼下去，什么时候是个头啊？我想把四川的盐给运过来。四川的井盐啊，固然便宜，可你们现在打的是价格战，难不成你想贩运私盐？读了四书五经，学会一身担当，翻过陈年旧账，走马经纶光阴，也走历了面庞，演过人情薄凉。我看过万里雪茫茫，也曾被谁紧握不放。只剩这一柴米油盐，中口随意尝，翻一歌声，成绩回肠，好戏正在开场。天下有道理千钧一气万两，做人应如同伴，外圆内方，一步烽烟，一条路，一生用脚步丈量。众生万象，粉墨登场，说到最后总是传奇一桩。山里有道，我担当。日出东方。流过多少血泪，只要爬得起来，纯洁当作小将，还能喘一口气，就剩几这脊梁，扛过刀剑风霜。人生在世本就长，咬紧了牙关走一趟，凭谁人说痴心妄想，众口随一张，翻一歌声，纯净回肠，好戏正在开场。天下有道理千钧一气万两，做人应如同伴，外圆内方，一步烽烟，一条路，一生用脚步丈量。千河过尽，人间万象，尘埃落定，留下传奇一桩。山河浩渺，我担当。日出东方。